时速和近视度数是否有线性关系？好，然后我们的实验设计目的是因为，就是现在电脑越来越普及啊，然后电脑也融入我们的生活和我们密不可分，像我们上网啊，然后打作业啊、工作、做报告什么都要用到电脑，所以我们现在用电脑机会越来越多，然后同时我们也发现近视的人也越来越多。那第二点就是我们有看到一篇报道，然后报道上说就是用电脑跟近视有相当大的关系，然后他也指出说就是在电脑前连续工作二到四个小时就可以造成短暂性的近视增加。那有以上两点，我们就想要了解大家用电脑的时数，每天用电脑的时数还有近视度数是否有线性关系。然后再来是我们调查的材料跟方法，我们 population 是用海资系102级所有的同学，然后我们采样方式是 random 取出20位同学，然后这是我们的数据，然后我们做出来的图表是这一个。然后数据分析，我们是就是使用电脑的时数当做我们 x， 然后我们近视度数是 y， 所以我们 x8 算出来是 4.6， 然后 y8 是 452.5，然后我们 x 平方的总和是508，xy 总和是45425，然后小 b 我们算出来是44.75，小 a 算出来是246.65，那我们 y hat 等于 a 加 b，x 算出来就是246.65加44.75 x。好，谢谢。再来就是要 test beta 是不是等于，然后 h 0假设就是 beta 等于0，ha 是 beta 不等于。然后 assumption 第一个是每一个 subpopulation 都是 normal distribution， 然后 sigma 平方是相同， ui 是ui 是不一样的，然后第三个 y 的值也是 normal distribution， 然后第四个 x 它所得到 x 它不会有 error， 然后 error 也是 normal distributionAlpha 是 0.05， 然后 critical region 查表 F18 得到是 4.41， 然后再来就是代公司 SSR 算出来的值是 169817.3， 然后 SST 是 120985， SSE 就是用 SST 去减 SSR 可以求的值是这样，然后我们的样本是20个，所以 SST 的 degree of freedom 是20-1是19，然后 regression 的 degree of freedom 是1，然后算出来得到 F 值是 2.938， 所以从查表可以发现 2.938 它是落在接受域之中，所以我们下结论就是 F 落在接受范围，然后接受 H0 拒绝 HA， 所以近视度数和使用电脑的时数没有成直线的关系，有可能会犯 Type 2 error。然后再来，这就是我们下的结论，发现电脑使用的时数跟近视度数其实没有成线性的关系。再来就是我们讨论的部分，就是我们这次问的时候是问大家用电脑的时数跟近视的度数，可是其实发现就是阅读还有大家现在用智慧型手机都会造成视力的影响，所以可能会造成误差。然后第二个就是用眼的习惯，可能大家在那个光线不足的时候，或者大家习惯趴着或躺着，姿势不良也会造成
视力的影响。然后第三个就是有报道指出，其实如果父母亲有重度近视的话，下一代会有重度近视的几率也会比较高。然后我们在问的时候也有问大家说父母亲有没有近视，可是因为我们样本数可能太小，所以其实也没有办法很明显看到父母亲有近视，所以导致下一代近视也会比较有比较大的影响。然后第四个就是有报道说，其实近视度数会有剧烈变动的时候是在青少年，就是发育的时期才会有剧烈变动，所以到了我们这时候其实视网膜已经定型了，然后理论上我们这个时期其实近视度数不会有太大范围的变动，所以如果我们族群把它改成就是现在正在发育中的学童，比如说国小或国中生，然后去调查他使用电脑的时数，可能就会有不一样的结果。嗨，大家好，那我们接下来要做 ending， 世界上的眼镜百百种，有搞笑的眼镜，但是这个不能戴，就是没有度数。有眼镜猴，还有眼镜蛇，但是就是我们做的这个题目，就是关系大家眼睛的健康，所以大家赶快去配副喜欢的眼镜吧。谢谢。那有什么问题？可是我们计算前提的时候，不是就是假设说 S 班就不会有 error 吗？所以就是应该就跟这个，应该在前提上面就是 S 就没有 error 啊，所以会有 error。S 假如 major with error 的时候，会造成我们的 regression line 的话就有 bias， 就这样。error 越大的话 ，bias 越大。在这边的话哈，在这边的话，我想要提醒大家的是，第一个哈，假若我们做的 regression 的时候呢，这个直线不显著的话，你 test 出来这个 beta 的话是等于零的时候，通常我们这个直线就不画上，也就是说。这个所谓的这种直线的关系就不存在，所以我们就不会把这个直线画上去，就你做的结果是这样的话 OK， 所以不要这个一拿到的数据呢就砰把它放到电脑里面，然后做出来的结果就有一条，一定会有一条直线嘛，那你的直线赶快就把它画上去，没有，当你 test 出来它是显著的时候才把直线给它画上去，表示说那个直线关系是显著的、有意义的，这时候才画。那假如你 test 出来这个直线关系是不显著的话，那就不要把这个直线把它画上去，也不要给这个直线的关系 OK， 因为你已经 test 它是不显著的了 OK。 那这里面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哈，就是除了他们刚刚在讨论的以外呢，我在想说使用电脑的时数的话，它可能是日积月累的，那经过一段时间以后才可能造成眼睛的这个视力的这个改变。那假如你的那个使用电脑的时数是在问他现在的时数的话，很可能他只要持续的以这样的电脑时数去进行的话，可能一两年或是至少半年一年以后，他的度数才会改变。那所以呢，那个所谓的近视度数呢，它是经年累月的累积，从小到大的累积。那以这样的题目的话，你要不要
问他说，譬如说最近一年以来你使用电脑的时数，还有你的近视度数加深的程度，比如说一年内或是两一年内度数加深了多少啊，也许就比较会看出关系来。反正你等于是问他从小到大的这种状况。所以当你在设计你的实验的时候，你在问一个问题的时候呢，你要去注意到它的意义，它的科学的意义，就是说你要问对的问题。否则就像他们后来自己去检讨的，对不对？说爸爸妈妈遗传也有关系啊，还有什么他小时候的有没有练钢琴啊，或者是有没有小时候就有 iPad 啊，对不对？那么长久的累积，那他也不是从小就是这个每天这么多个小时嘛，是不是？你在问他的话，他很可能是说最近半年以来的这个使用的状况啊，所以其实的话这样子数据这样乱跳高高低低，说不定也是这里面是有原因的，这些原因。那当然另外一个使用电脑时数这个 X 的话是怎么样，不是很精确，是不是？大家这个想想，就想说好吧，既然有人这样问我，我就回答一下吧。然后是不是真的是这种时数呢？其实说不定也是有很大的误差在那里面。你们这一组这个以那个 Y 改变变成是近视度数的改变，觉得怎么样？同意吗？还是大家有其他的什么意见给他们？没有，大家有没有其他的什么意见？还有你那个 assumption 写的那么多条啊，有的通通都一样的，写那么多一样的做什么呢？你的 error 就是你的 y 啊 ，y， 对呀、啊，它就是 normal 啊，扣掉了以后就是剩下来就是，对呀、啊，然后这个 subpopulation 这个就是一样的，一啊跟三啊跟五啊，然后。第五其实也包括了这个第二个，对不对？所以 ，OK， 好，那没有什么意见的话，我们就谢谢这一组，换下一组。我们是第三组，然后我们要报告的题目是孩子身高与父母的。孩子身高与父母的遗传关系，然后我们的组员有，水中塔张格为领地还有黄宣准，然后我们的实验目的是要了解孩子的身高的决定因素，就是你是高个子还是矮个子，到底就是原因是为什么？然后就是研究指出身高有 72% 其实是受到遗传，所以我们想知道就是孩子的身高跟父母身高的关系。然后所以我们要探讨孩子性男女生身高与父母遗传的关系。实验方法是第一个是询问孩子系大一到大四男女生分别20位，然后记录其身高与父母的身高，然后利用 linear regression 推断同学的身高是否受到其父母遗传的影响。然后我们有做了6组，第一组就是男生父亲跟男生母亲，然后男生跟父亲母亲加起来除以2，然后再来就是女生父亲女生母亲女生父亲母亲加起来除以2，总共6组。对，然后这是我们男生的数据，然后我们就是取样方法都是孩子系大一到大四男生编号再由 Excel 乱数产生20位，然后这个是女生的数据也是20位，然后这是我们数据分析的方法。然后这是男生对父亲的那个，就是
就是讲那个 H 0是贝塔等于零 ，HA 是贝塔不等于零，然后就是这 S 就是这算出来的那个 table， 然后 SSR 是397.0 ，Error 是3961，然后 total 这个，然后 F 值是19点多，然后大于就是查出来的 F 值是4.41，所以它没有零一 regression 关系。然后这是他的图，然后这是男生对母亲的关系，他的 F 值才3点多，然后小于4.41，所以男生跟母亲的身高无限性关系。然后男生对父亲加母亲除以2，然后 F 值是17点多，然后查出来大于4.41，所以有限性关系。然后女生对父亲的关系 ，F 值是13点多，然后也大于就是查出来的4.41，所以也有零一隔什么关系。然后对母亲的话就是2.77多，然后小于4.41，所以无限性关系。然后女生对父亲加母亲除以2的话，就是16.17，然后也大于14.41，所以有零一隔什么关系。然后结果就是男生对父亲还有男生对父亲加母亲身高除以2，与女生对父亲跟女生对父亲加母亲身高除以2有线性关系。然后男生跟女生对母亲的身高分别都没有呈现零一 regression 关系。然后结论就是孩子身高确实受到父母遗传影响，但父亲的较为明显。就其实大家不用太难过啊，也许自己爸爸很高，然后导致你也没有很高。可是就是影响身高的还有营养啊，就是你小时候吃的东西，还有睡眠，不是说多睡一点就会长比较高嘛。然后再来就是运动，就是有一些是有益生长运动，有些是就是不利长高的运动。然后再来就是疾病也会有一些关系，可是就是其中是有 72% 是受到遗传的影响，所以父母的身高就是还是对你的身高有很大的关系。然后这是我们的参考资料，好，谢谢海之系提供身高的男男女女们，谢谢。有问题吗？应该要有问题哦，啊，应该会有问题吧？这个。有没有人有问题？
关系的的话，你还是要画点出来这个 x y 的图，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它很可能没有直线关系，但是有二次式的关系啊，有没有这个可能性？有啊，所以并不没有直线关系，并不表示它们之间没有关系。对，所以不管怎么样，在做这个直线回归的时候，这个 x y 都是先把那个点给它点出来。OK， 好。大家好，我们是第四组，然后我要报告的题目是台湾历年国内生产毛儿与出生率是否呈直线的关系。然后我们的组员有吴木山，然后我谢波点，然后曾婉如，还有康多。我们实验设计的目的主要是检定说台湾民国从80到100年之间的生产毛儿还有初出生率之间是不是有关系呢？因为我们之前有听说，就是说经济发展其实会影响到父母决定要不要生下自己的下一代，有些人会觉得说自己养不起，所以就不会生，所以我们要讨论这个。然后采样的调查方法，我们设定自变数 X 为民国80年到100年之间每一年的平均 GDP，然后一变数是 Y， 就是初出生率，初出生率为当年的出生人口除以年中总人口数的千分比。然后我们的来源是怎么找资料，是从行政院主计处的网站找到民国80年至100年之间每个人的平均 GDP 及当年初出生率为样本资料，这是我们的数据分析。这是年份，然后过来是 GDP， 我们用千美元为单位，然后过来是出生率，然后这是我们点出来的表，算出来的 X8 是 14.35， Y8 是 11.85， Sigma X 平方是 4470.71， Sigma XY 是 3428.71， 然后 B 值算出来是-0.944， A 值是 25.39， 所以我们算出来的公式是Y hat 等于-0.944X 减25.39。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测试它们是不是有线性，所以我们要测试贝塔是不是为零。然后我们的 H 零假设贝塔等于零，然后 HA 是贝塔不等于零，然后每个 subpopulation 都会成 normal distribution， 然后 sigma 平方是一样的 ，mu 是不相同。μyxi 会呈线性，然后 x major without error， 然后 error 也是会呈 normal distribution。我们的 alpha 值设为 0.05， 然后 degree of freedom 19的 f 值是 4.38。之后我们就去计算 SST、SSR 跟 SSE， 算出来之后去做成 ANOVA table， 然后求出来的 f 值是 49.231， 然后 f 是落在degree of freedom 19的 critical region， 所以我们拒绝 H0 接受 HA， 所以出生率跟 GTP 是呈线性的关系，有小于 5% 的可能会犯 type 1 error。 然后根据我们的结果，我们讨论出以下四点。第一点就是我们取得 GTP 资料范围是80年到100年之间，然后在这个期间是相对于台湾早期是处于已经比较经济比较稳定的情况下，所以对于父母而言，就是他们希望就是专心尽力培养的一个小孩比起多生几个小孩来好，就是来得好，所以就是重质不重量，然后这样就会造成出生率的下降。然后第二点是养儿防老的观念已经没有再那么的重要，现代人比较着重于在投资或者是保险等方法来储存自己的退休金。然后第三点是随着我们的经济发展越来越好，所以我们会想要提升我们的生活品质，所以大部分的人会把金钱投入在物质生活上，然后相对的那个养育小孩就不是那么的重要。然后第四点是我们在整理资料的时候会发现到，在龙年的时候出生率会比其他年的出生率还要高，然后在虎年的时候出生率会比其他年还要低，然后这就是跟传统观念中老一辈的人觉得龙年生子比较好有关系。然后这是我们的参考资料，我们的报告到这边。
就是如果这个 GDP 应该是，那个定义大概是什么？想要找出来是跟就是以自己的资产跟那个你能赚多少跟你能剩多少，就是大概想要找出那个关系嘛。而但是 GDP 的话，我是想到如果 GDP 只是收入，但是没有考虑到只是更会影响的是物价跟通胀。那个其他可以把，就是这个是收入嘛，但是要排除掉那个支出的话，可能剩下来的会更少。就是简单点说，我的意思是，可能这个不是要找出关系的话，这个可能一就作为 x 的质变数来说，找不出关系是就是可以意料之中的。就是还有你们后面说到是已经到达稳定，稳定就是代表说。我想到的是，好像得到的会是平，就是稳定的，但是那个通胀会上升，代表说那个差就是得到的就越就是怎么说那个剩下的就越来越少，所以导致那个，对，没错，我一直。就是你换成美元，但也是从台币兑换成，但是台湾的那个生活水平也很小，是会通货膨胀。但现在就是买的东西与20年前100块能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就是会有这个差距嘛。就是虽然你的收入是上升的，但其实如果再比较物价的上升速率更快的话，那这样其实你的收入其实是下降的，就是并没有是上升的，或许是这样。然后就是还有一点就是，会不会跟就是80年他们就是那个产业结构可能比较偏向农业跟工业，比较需要大量的就是工人，所以父母会比较想要生多一点小孩，跟现在高科技产业就是大家或许不是这么就是需要这么多的人力，所以就是会有这个关系。出来哈，这个 x 跟 y 这样的关系，对不对？
那这个关系的时候，我们原来就谈过了一个很重要的观念，虽然我们叫做 y times 等于 a 加 bx， 这个是自变数，这个是一变数。以回归分析来看的话，有所谓自变数、一变数，好像一变数是照着自变数的变动而变动。但是呢，其实这里面并不一定有所谓的 cause effect， 不一定有这样原因结果的关系，了解吗？那譬如说什么，他们之间虽然有关系的话，也有可能是什么，我 x 跟 y 虽然这里面有显著的这个关系，是显著的直线关系，显著，但很可能有其他的可能是什么，这个 x 跟 y 呢，其实都跟另外一个因子是跟着它一起动，也就是说呢， y 随着 z 来动， x 随着 z 来动，造成说好像表面上 y 跟 x 呢看起来是有关系的，但是呢，这并不一定表示说是 x 引起 y 的这样的一个状况，了解吗？所以这个东西是要注意的。那另外的一个就是说，那你这一个的 x 的时候呢，是不是真的能够代表了所谓的这个收入 ？OK， 你的想法就是说，哎，他收入好一点，会不会这个就付得起养小孩子的钱，对不对？所以呢，会不会就会想要多生一点小孩？所以你原来的想法，那本来就知道说收入，假如你不看他的可支配的钱多少的话，收入当然是越来越高啊，薪水没有越来越低的啦，除了最近几年那种反常以外，对不对？薪水大部分都是一直加上去的，但是呢，它赶不上物价的膨胀的时候，那等于是可支用的钱就是越来越少，对不对？所以这个所谓的收入呢，是没有办法代表可支用的、可支配的。所以所谓的他的收入越来越多呢，说不定是可支配的钱是怎么样，是越来越少，了解吗？哦，所以他们之间说不定不是互相关，假如你看到这个他的可支用的收入的话，说不定他们之间应该是一个正相关。那所以这里面就会变成一些故障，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当我们在做他们的关系的时候，我们要对 x 跟 y 它所代表的意义有深入的了解，而且要知道说我们想要做的为什么要去做 x 跟 y 的关系，就是在专业上的这一个知识是必要的，所以你做出来的才会是有意义的东西。我们是第一组，然后今天我们的主题是降雨量与空气中悬浮微粒的线性关系，然后我是刘佑宁，然后我们的组员还有陈博彦、许博君跟谢秀安。然后呢先讲我们的前言好了。你平常骑机车的时候会戴口罩吗？还有就是你是不是因为觉得空气中的品质不好，所以才会戴口罩呢？然后我们今天就是因为现在气象报告最后都会讲一些 PSI 值，然后它就是一个讲空气污染的指标，然后它意思就是监测当天空气中悬浮微粒、二氧化硫什么什么一堆的，然后去换算之后，就是 PSI 超过100，就是今天空气不好。对，然后呢，就是这个，就是 PSI 的那个优劣是什么分析什么的，然后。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悬浮微粒的东西，因为就是它是一个 PSI 指标一个影响分子，然后我们想要知道就是悬浮微粒跟空气就是下雨的关系，然后悬浮微粒的意思就是直径它小于10微米的物质就是悬浮微粒，然后它会飘在空气中
不易沉淀，就是容易造成空气污染。对，然后呢，因为我们觉得好像下，因为最近常下雨啊，然后下雨完之后空气好像就变得比较清晰。然后呢，根据 Google 小姐的说法，大气中悬浮微粒会受到降雨的影响，所以我们想要知道降雨量跟空气中的悬浮微粒是否有线性关系，就是是不是只要下雨空气就会变清晰，然后如果下很大的雨跟小小的雨，就是会不会有什么影响这样子。然后呢，这就是我们的主题，就是我们要探讨下雨的时候雨水是否能将空气中的悬浮微粒带下来增加空气品质。然后我们主题就这样。好，然后呢，接下来就是我们数据的收集。然后我们是到中央气象局，就是气象服务站找到高雄站，然后我们记得是100年1月到12月的月降雨的资讯，就这样。然后之后我们到环保署的统计月报，也是找出100年的1到12月12个月的空气品质统计，就这样。然后最后我们就是到那依照高雄站的地址找到那个悬浮微粒量，就是这里，然后是我们的数据。然后我们就用 linear regression 啊，然后算出它的B 值、A 值还有 R 值。然后算出来的 B 值是负的，是负 0.121036， 然后 A 值是 91.990， 然后 R 平方就是 R 应该是负的，我们少打一个符号 ，R 是负的 0.8722， 因为我们用 R 平方去算，然后忘记把它加符号。然后这是我们做出来的那个图。然后我们做那个假设，就是我们假设 H 0是 beta 等于零 ，HA 是 beta 不等于零。然后 assumption 就是 each population 它是 normal distribution， 然后 variance 那个 sigma 平方相同 ，mu 不同。然后 XY 呈线性关系，然后 X major without error 跟 error 是 normal distribution。然后我们 critical degree of freedom 是 F 1 0的时候，它的那个 F 值是 4.96。然后之后我们算出 SST 跟 SSR 跟 SSE， 然后做出 ANOVA tables 这边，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那个 F 值是 31.82， 它会落在那个 F1 跟 degree of 1跟10的时候的那个 critical region， 所以我们接受 HA 拒绝 H0， 然后就表示说降雨量跟悬浮微粒有显著的线性关系，然后有 0.05 犯 type 1 error。所以就是我们结果讨论就是因为它是呈负线性关系，所以表示降雨量跟空气中的悬浮微粒它会就是会呈负相关，就如果降雨量会降雨量越多，就那个悬浮微粒就会越少。嗯，所以就是他以后说大家就可以出去走走，呼吸新鲜空气。谢谢大家。想问你们公司的那个大写小写，下一页吗？好，不好意思，我们没有注意这个，就是我们上次大小写都没有去注意，然后我们在书面报告的时候会改成大小写应该有的样子，不好意思。大家好，
是第五组，然后我们这次要讲的主题就是四川谣言。喂，没电了。博维跟腰围的关系，然后就是脖子的长度，博维对。然后我是何家，然后我们组员有刘之贤、江涵跟林之佳。然后我们的动机呢，就是有时候出外逛街的时候，就不一定每个店家都有提供试穿的空间。那我们要怎么挑选自己的适合自己的裤子或是裙子？然后有些老板就会跟你说，就是你就裤子跟裙子就是绕过你的脖子一圈多一点，然后就可以考虑，就是它其实跟你的腰围是差不多的。然后我们的目的就是，听说的总是觉得怕怕就不太敢买，所以我们就要来实际的测试腰围跟那根据推测，就是腰围是脖子周长的两倍多，那两者应该要呈现线性的关系。那所以这个方法到底适不适用？所以我们就要测验它的准确率是多少。然后我们是从102级，这海之系102级的男生跟女生，就是我们分开编号之后，再随机抽样，然后用皮尺，然后量脖子侧，尽量侧中间，就是用皮尺，然后去量脖子的周围的周长。然后男生的话就是尽量侧喉结的地方，然后腰围是侧肚脐的正常方。然后这是我们得到的数据。然后我们先做的部分是男生的，就是回归分析。然后我们做出来，男生脖子的脖围的平均是37公分左右，然后腰围是大概80公分左右，对，然后我们算出来的 B 是 1.923， 然后 A 是 9.1844， 然后 Y 是 1.9231X 加上 9.1844。然后我们假说就是 H0 是 beta 等于0，然后 HA 是 beta 不等于0，然后我们的 assumption 是 each subpopulation 是 normal distribution， 然后 sigma 平方是一样的，然后 mu 不一样，然后 Y 跟 X 是线性的关系，然后 X 在测量的时候是 without error， 然后 error 的部分是 normal distribution。然后我们做出来，就是用 Excel 做出来的图是像这样，对。然后我们做出来的 ANOVA table， 不好意思打错了，就是我们算出来的 F 是 5.70， 然后 F 0.951 是 4.96， 对。然后男生部分的结论就是 F 等于 5.7 大于 4.96， 所以落在 F distribution 的 critical region 里面，所以接受 HA 拒绝 H0， 然后脖围跟腰围之间有显著的线性关系，然后有 5% 的机会犯 5% 的机会犯 type 1 error。 再来是女生的部分，然后女生平均的脖围是32公分，然后腰围是69公分，对，然后我们算出来 B 是 1.9562， A 是 6.2963， 然后 Y 等于 1.9562X 加上 6.2963， 然后一样 H0 是 beta 等于 0， HA 是 beta 不等于 0， 然后 assumptions 一样。然后我们做，然后我们做出来的图也是像这样，就是有线性的关系。然后我们 ANOVA table 是 F 等于，就是算出来的 F 是 18.98， 然后 F 0.951 是 E 是 4.8。那我们的结论就是 F 等于 18.89 大于 4.84， 然后落在 F distribution 的 critical region 里面，
所以我们接受 HA 拒绝 H0， 然后脖围跟腰围之间有显著的线性关系，打错字，然后有低于 5% 的机会犯 Type 1 Error。 好，那这边是我们的讨论。那我们用 Excel 算出来就是 R 值偏低，然后我们会发现就是有几个像这种就是比较误差比较大的数据，那我们如果考虑把它删除掉的话，再计算一次 R， 也许 R 值就不会这么低。然后因为每个人他穿着的习惯不一样，然后有些人喜欢穿松一点，有些人喜欢穿紧一点，所以有些人对视野的大小有不一样的见解，所以就是我们做出来这个就是当参考用的。报告到这边，谢谢。请问有问题吗？欢迎问题啊。就是讨论第一点说要把误差大删掉，那这样就不需要取 random sample 了，就只要挑出好看的数据就好了。是这样，因为我们在测量的时候，我们测量完才发现说，有些人可能会故意吐气或是故意吸气造成一些误差，所以我们不知道这一些数据到底是有没有故意吐气或是故意吸气，但是我们要去，对，我们在采样的时候没有想到这个，所以应该是去掉这些值啊。那个是在这个数据取得的时候你的准确度，那个跟你要不要删掉你的那个 data 的话是不一样的事情。你可以看到说，哦，好，这个好像最比较外面，然后你就把它删掉。数据，除非你有那个很足够的理由说那个数据是有某种误差，所以才造成那样子的，否则的话。不要轻言就把它取掉。大家好，我是第二组，我要做的题目是近五年高雄地区月均与月用电量的关系。那么组员有杨正玉、卢志颖，然后我还有黄医师。然后实验目的，就最近新闻一直看到，就是电价不断的上涨，然后民生用品一直涨，然后生活一直负担变越大，所以我想调查一下那个。高雄地区的用电量是不是有相同的情况？然后这最近的报道就是电价要上涨，就是因为原物料一直上涨，然后电价就一直涨，但是薪水一直跟着没有涨，所以负担变得很多，实在很吃力。然后再就是。还有报道也有提出，就是最近几年电用电量也越来越多，就是在天气热的时候用，最近几年就天气越来越热，然后电量的话就开始破纪录，一年比一年还高。然后我们因为这样，所以我们想要做看，就是我们气温是不是和用电量有成线性关系。然后这我们的假设，就一般来说我们在夏天的时候用电量会因为我们在空调使用上，所以会跟着提升。这种预期的时候会有气温和那个用电量会有线性提升的关系。然后采样方式我们是从2008年1月到2012年3月，然后总共有51个月份。然后抽样的话我们是用手机 APP 的程式 Random Sample 抽取其中的20个样本。首先我们温度的话，月均我们是到中央气象局的网站，这边可以选择就哪一年哪一月的温度，就看最前面，就找出高雄地区的平均气温。然后用电量的话，我们是到环保所网站，就勾选月统计量，然后也是选择哪一年哪一月的话，也是在下面找出高雄市的本期用电度数。然后这个是我们抽取出来20个月的
用电量与月均的样本。然后接下来是你的 regression test 的统计的部分。然后我们先假设贝塔等于零和贝塔不等于零。然后这是 assumption。然后 each population yxi is normal distribution。然后 variance 是相同的 ，mu 是 difference。然后 y hat is linear，x measured without error。然后 error 是 normal distribution， 阿尔法是 0.05。f 5的在 0.95 的时候，它的degree freedom 一和18查出来是 4.41， 然后计算 B 值算出来是419万多，然后 ST 算出来是 1.2×10^14，SS regression 算出来是5.86×10^15，SSL 算出来是1.14×10^14，然后计算出来统计 F 值是0.924，然后和刚才的 F 值比较出来是落在 S exception 的 region， 所以是接受 H 零，贝塔等于零，所以它的表示月均温和月用电量之间是没有显著的直线关系，然后有可能会犯 type two error。然后结果讨论的话，我们由 linear regression test 的结果得知，月均温和月用电量并无显著的直线关系。然后讨论后推测可能的原因是，就是我们从这张数据里面统计出来的图发现有四个点特别高，然后所以就是代表不同年份之间对用电量的影响可能也会有差异，所以就造成我们前面这边没有显著的关系。然后我们很无聊就查了下这四个点为什么会特别高，然后结果发现这四个点都是发生在2011年，然后就觉得如果把这四个点去掉的话，就把2011年这个部分的数值去掉，因为它这一年的我们后来又去查一下，就发现这一年的用电量比去年高出了那么多，所以就想说这一年特别突出，会把这去掉，会不会就变成零？所以就觉得有做一次测试的价值，所以我们又做了一个 linear regression test 去除2011年，就是同样那个 sample 里面，然后把2011年的样本去掉，然后算出来就发现我变成有限性，我接受了月均温与月用电量有显著的直线关系，了解有小于等于5%是半台湾 A 五，然后这是计算的结果，然后这是我们的整更改之后的图表，又变得有直线的关系，所以我们可以推断可能是2011年造成2011年的用电量暴增，可能造成我们这一次月均温与月用电量没有显著直线关系的一个。报告完毕，我请问大家有问题。我们没有特别去做，可是看它的也是就随着月温就越来越高的，就温度越高，用电量就越来越大。可是那年就是全部的数值都比较高。夏天还是比较冷。这是高雄吗？对，都高雄地区。好，应该有意见哈，来，就你没有，还有谁有意见？我们自己猜为什么2011年。你的 Y 量好不好 ？Y 好不好？
电量度数是只有家庭用电还是包括所有的用电？民生用电。民生用电，所以已经扣除工业的电。好，只有民生用电，然后呢？还有什么可能的原因会造成这样？2011年特别高。因为去看你的 data， 不是2011年都突然高起来吗？都有2011年，不是，我是说把你的 population 整个走出来的话，都是这样的。这是抽的嘛？然后你的族群，你族群可以找出来。因为今天关灯了，今天会用到灯，明天不会，就是一些日常的东西都会是固定。假设这是，对，所以那个幅度的那个增减的话，我们是假设它是因为随着温度，有所改变。对啊，那假如是这样的话，那就是那个其他的东西用电就是。
的结局嘛，哈、哦，你说是？问题是真的是这样子吗？哦，什么时候那个 iPhone 一出来了的时候，啪啪一堆人都去买了。就 iPhone 新出来的那个月份的以后，跟之前的话，我看大概充电的量大概是不一样的。那你假设是大家都一样嘛？有用 iPhone 跟没有用 iPhone 的时候，大家都是那个 intercept 是一样，但是其实不一定一样，这样了解吗？有 iPhone 只是一个假设的说明，也就是说，他们的想法就是说，其他的用电都当作是一个 constant， 一个常数，就是我们所在回归直线里面做的那个什么结局。然后呢，这个跟着气温的升高的这个用电量越增加的话，就是我们那个斜率增加的部分。但是呢，这样的想法不一定存在。也就是说，那个截距呢，是真的不变吗？了解吗？我刚刚讲的就是说，你其他的用电说不定是也是变动的。啊，所以2010年爆发生了什么事情？让他这是台电的吗？台电公司的。加一个 arrow， 那你要是只有这个预测的直线的时候，是怎么样？加一个。
个帽子，就是表示说我用了我这个求出来的 AB 的系数呢，然后带进去这个每一个 X 就会出来一个 Y 的预测的值，所以这个 Y hat 是你那条预测的直线，跟这个 Y 是不一样，好吗？好，虽然大家一般在这个没有修过统计学的哈，那直接从那个你的计算机上一按就出来 A B 啊，然后就常常这样子写，然后马上就写出来 A 加 B X 这样，但是这个其实是这个没有修过统计的人，他们可能就是这样认为。那修过统计学的人应该要好好的分清楚，这个是实测的值，这个是预测的值。所以你自己在写的时候要把它分出来。其他的话，大家好像有努力去找比较跟大家切身的这个题目做了哈。那中间的话，有一些问题就是大家对于 X 跟 Y 的意义定义的话，可能要更严谨或更专业一点。未来做出来的这个 Y 跟 X 的关系的话，才会更有意义、更有意思这样子。OK， 好，那我们看看淑娟老师有没有什么意见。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报告的部分啊，有几组就是。所用的 X 或 Y 可能不一定代表你想要得到的那个目的嘛。好，那请同学在讨论的时候把这些意见加进去，然后我们下个礼拜就给我那个书面的答案，可以直接寄给我。那如果你给我纸本也可以，我会帮你扫描起来。好，那这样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我们还有最后一次的上台报告是突围，同学可以现在就开始想一下，或跟同组的同学讨论，你想要找什么样子的因子，要有两个，而且要有重复取样，你可以算你的 action。突围 ANOVA 的部分，我们已经教过突围了，所以现在就可以开始。好，没有的话，我们今天上课就上到这里，谢谢大家的努力。参与。